那确实有两条规矩不能破。哦，哪两条？李氏提花的不传之秘啊！哎，我这话今天说到这个份上，要是不说的话，就很难解释我为什么不能降价了。嗯，好，那我就给你们透露一下。但出了这个门，就得把这个话给我留在这屋里。 放心，我们都是久经考验的革命同志，保密工作还是知道的。李氏提花脍炙人口，百年招牌。除了它提花本身味道过硬之外，还有两条铁律：一，永不开分店；自助长乐，小富即安；二，一口价，不促销不降价，爱吃不吃无缘不乐，促销无引火，降价势必衰。这规矩，我不能破，更不敢破。 李掌柜啊，就这个事情，我想发表一下我个人的言论，我的观点啊，仅供参考。不多说，只说三点：一，坚持自我，坚持走李氏特色的提花经营路线，这是值得提倡的啊，也是我们小手工业经营者的一个方向；二，同时我们也不能不看到社会在发展，经济在转型。另组令宗在制定最早的经营方案的时候。 哈，社会的发展力是比较落后的，社会正处于一种自给自足的商业状态。我想他们是没有考虑到有如今如此蓬勃发展的商业大潮的。三，朝平两岸阔，风正一帆悬。所以，李掌柜，我想你是不是也能与时俱进，重新审视一下这两条规矩？我想。 李掌柜女婿，你看，李氏提花传承人的身份告诉大家，今天李氏提花真的停售一天，我承诺大家，明天李氏提花一律六折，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啊！大家都散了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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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这样！哎呀，哈哈，急中生智，急中生智啊，上帝，啊，你的领导如果有领导水平的话，一定会对你提出表扬的，表扬啊！对，儿子真棒。 哎，能不能把这个视频马上发给我呀？我要留作纪念。行，一会儿就发给您。爸，您看见当时的情形了吗？上进不那么处理不行，您就给打个六折吧，就当给人民群众做点贡献呗。啊，双娟，要不然明儿破个例吧。 大家都表态了，你是不是觉得我也应该打个折？啊，李氏提花百年声誉，打一次折倒不了。折，我不能打。茶，我来替你们泡啊。好好好的好的。哎，这个亲家公还是个驴脾气啊。 宝贝儿，跟你妈玩失踪是吧？呼噜呼噜呼噜！你不接呀？接不了啊，接了就挨骂。一会儿不得更挨骂呀？有双鞋顶在前头。 骂不狠，就是这双。这个多少钱？2999。我们这次首都之行呢，一来是登门拜访，互相认识一下；二来呢。 婚姻乃大喜之事，是众人拾柴火焰高。作为男方的长辈，我们也不。
不能不有所表示。啊，这是一张卡，卡里有50万元人民币整，卡的前三位密码是上进手机号的后三位数，卡的后三位密码是李茂手机号的后三位数。这是我们两个的一点心意。对对对，收下。 这钱还是上进收拾合适。哎，阿妈，要不先放我这儿吧。你大手大脚的，搁你那儿无哪放心呐。不行。对呀，姑娘拿着吧啊！哎，我好功夫。哎哎，嗯，该这个派送礼物了吧？嗯，可以。哎，来吧。 各位请看，这是一颗大白菜，认识？但是这又不是一颗一般的大白菜，这是一颗胶州大白菜，这是我们在乡下的亲戚自己种的。鲁迅先生书中所写的胶菜及胶州大白菜，而德志同志手里的这颗大白菜就更不一般了。 他喝过牛奶，听过音乐，是大白菜中的佼佼者啊，专程打着飞机，啊，远道而来给二位品尝。你看看，来来来来来，我看看。哟，这是一颗母白菜啊！哦，这又是母白菜啊！继续。哦哦，继续。哎。 哎，这个，这，哎，啊，李才呀，我听说呢，你是我国文艺界的著名人士，我上网搜了一下，发现你对书法很感兴趣啊，正好，我的书法是童子功，所以呢，就斗胆献了个丑，给你写了一幅行书，打开。哎，中国梦，冠红花题。 哎呦，谢谢管科长，来收下。送人玫瑰手有余香，如果只送这幅字，这个礼物呢，只算是送到了一半。我本来想从山东装裱好了以后给你带过来，但确实携带不便，所以这500元人民币整，给你把这幅字装裱起来，多不退少补，请笑纳。 那就却之不恭了，不要客气。谢谢管副科长，不要客气。谢谢尚掌门。继续。哎啊，好啊，继续。哎，来来来，我来。哎，慢点儿。哎呀，好。哎呀，哎，你看，这个蟠桃形的泰山石。 出自天然，我们俩想把它送给令堂，祝他老人家寿比南山，福如东海。那我先替家母谢谢二位啊！不客气，明天我就转交给他。这是您捡的，啊啊哈哈，请的，哦，也就是说买来的意思。哦，贵不贵啊？不贵。 国家反腐倡廉以来，价格降低了很多，这要感谢政府。啊，我的意思是啊，1000块钱一里呢还行，要是1000块钱以外呀，我们就不能收了。啊，我想这个价格呢，还是在你们的可收范围之内的。<笑>哦，对了，李掌柜万师傅，我们呢还有一个不情之请。 这大老远的来一趟呢，希望能见见老人家，啊，以表表我们的心意。对呀，对呀，不知道可不可以，<笑>方便吗？李某他奶奶不就住在楼下吗？哎，让我们去见见，也算给他老人家请个安。嗯。哦，好，那我打个电话，好吧？好，我看他睡了没有。好。哦。
没有人接，睡了吧？哦，不能够吧？今天有一个他特别爱看的动画片还没播完呢，这会儿他不应该睡啊。我再打一电话问问。要不我下去看看。哎，茂茂，你别叫醒他了。那节目他逮住就不放了，这点肯定没睡呢。我得去看看去。我跟他一起去。嗯，去去。有事赶紧言语一声。哎。奶奶。奶奶。我学过破门术，让我使一回，我还没使过呢。呦呦，你歇菜吧你，留着使别人家门上去。有钥匙啊？那不早说。奶奶，哎呦，怎么这么大酒味儿啊？奶奶，妈，边儿去。妈，真的，这次是真的。那上次为什么买假的呀？上次最早也不是假的，我们买东西太多了，过不了关得退点，就把你那双给退了。哦，感情就退了我这双啊？妈，是我让把您那双退的，不怪德路，就是当时没找着正品，又不愿让您失望。就凑合着给您买了一双尾货，穿正品才能正步走向生活。某些人活活是要把我逼成尾货啊！我怎么会呢，妈？您是咱们幸福里响当当的名牌，别捧上我。通过这件事儿。我要重新考虑我们两家人的关系。说实话，就连万山红都没这么伤我，可这双鞋踩到我脸上了。他没劲了，阿妈，因为一双鞋，犯不着生那么大的气吧？人争一口气，我正式通知你们，你们俩的婚事暂时搁置。啊？我先回了。谁是病人家属？我们。病人暂时安全了，知道他有遗传性酒瘾，怎么还让他喝这么多酒？偷着喝的，没发现。失职，失职，是。酒精中毒引起了高血压并发，以后可要看住了，他可经不起再这么折腾了。是是。好了好了，赶紧去办住院手续吧。啊，谢谢。谢谢你啊。哎呀，喂，山健啊。喂，没事吧？你们在几楼啊？我和我爸妈都到医院门口了。医生刚才说了，我奶是遗传性酒瘾犯了，已经没事了啊。等会儿说啊。怎么了？说那么多干什么？他们来了是不是？嗯。你下去招呼他们，别让他们上来，告诉他们奶奶没事儿。行，那我们先送他们回去，然后一会儿我再回来啊。车钥匙。嗯。多嘴。我说错了吗？你就是爱说。跟我拿什么糖啊？我待他比亲妈还亲，他还想怎么样啊？能实事求是点吗？你都没见过你妈，所以我才把他当亲妈带嘛。三天两头敲打我，三天两头敲打我，当我是棒槌啊？我跟你说啊，再敲打我，我就不客气了。怎么个不客气？搁置就搁置，反正我越搁越趁钱。
次是我越割越掉价。马德洛，我娘不讲理，你也跟着她犯浑了。是你说的啊，我可没这么说。一个省心的都没有。我回家搞定他。你就别小心眼了，路上开车慢点。别搞形式主义，要亲就好好亲。我是一个绅士。才脱贫几天呀？爸妈，那我跟商进就先把你们送回四季了啊。哎，不，先不回四季呢。对，那去哪儿啊？对呀，去哪儿啊？我们去哪儿啊？能去哪儿啊？去儿子那儿看看呀。哦，对，我们要到商进住的地方看看。不是爸妈，我那地儿没什么可看的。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，我们来一趟了还不上你那儿去看看？对呀。啊，走吧。行吧，你去我那儿。嗯。那妈，我就不上去了，我得赶紧回医院看看。行，你赶紧回去吧。行，医院有什么事情需要我们帮忙的，赶紧告诉我们啊。好嘞，那我先走了吧，拜拜。慢点开啊。慢点开车啊。好的。走吧，妈。这带我们上这儿来干什么？我就住这儿啊。住酒店？啊。哎，您跟我上了，我带您看看。妈，酒店怎么了？这孩子怎么住酒店呢？你上去再跟你说。这住这儿啊？到了。哎呀，这得花多少钱呢？什么买卖这是啊？我算过了，这比租房便宜。哦，这个房子倒是挺大，这连个书架也没有吧，儿子？啊，你怎么都是写字啊？妈，现在都看电子书了。哎，您二位先坐，我给您烧水啊。哎，你别不用烧了，不用烧了啊！你过来坐着，啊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哎呀，这哪像个过日子的样子？怎么了，儿子？啊，我问你，李茂家这个酒瘾症是怎么回事？不知道啊。真不知道？真不知道啊。那就是他们家在瞒着你，你得尽快查清楚啊。不是，怎么了？还怎么了？万一李茂的这个家族性酒瘾症遗传到他的身上怎么办？哎呀，一点酒瘾算什么？我就有酒瘾啊。罗少，你能不能在你不懂的领域里不要自由的发言？可酒我懂啊。酒瘾懂吗？酒瘾症你懂吗？家族遗传性酒瘾症你懂吗？啊，哎，这个我不懂，可你也不懂啊。我是不懂啊，我问度娘了。谁他娘？百度他娘。哎呀，就是网络搜索啊。嗯，儿子，我在网上查了一下啊，有关这个家族性酒瘾遗传啊，是要提前注意和预防的。我想呢，有这么两点：一，李茂是故意隐瞒还是无意隐瞒；二，李茂现在有没有这个酗酒的倾向，啊？上次我在青岛看他还是有的，完全是有的，好吧？这个你要重视起来啊。行了，不早了，我们也走了。嗯，走了，我走了。啊，哎，爸妈，您这次来待多长时间啊？哦，看情况吧。嗯，我送您回去。不用，你明天一早还上班呢，赶紧睡觉去。啊，不是，那我送您到楼底下总行吧？哎呀，不用嘛。你这一个国家工作人员，婆婆妈妈的什么呀？赶紧回去睡觉。走。慢点啊你。啊，对，行，赶紧睡啊。哎。快，老师。急急忙忙干什么？赶不上末班车了。哎呦，那你怎么？快走吧，地形我都勘察好了，赶紧的。过了马路，马路对面那个，再往走几步就是。啊，那边。啊，对。
睡着了，没事。我妈和我哥呢？你妈去交费去了，你哥去找护工。搞定了，搞定了。嘘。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护工找到了，一会儿就过来。那行，爸，你赶紧叫上我妈，你们赶紧回去歇着去吧，我在这看着就行。你一个人行吗？行。哎，默默，要不然再陪你吧。好啊。啊，我还是别在这给你添麻烦了。你们小声一点。顾晨曦，顾晨曦，怎么又不关灯啊？浪费！我告诉你啊，再不记得关灯，让你交电费。夜猫子，别给我装睡神啊！我进去了，我可真进去了。理财老师，我走了，给您添麻烦了。夕阳下打翻的橙汁，突然想起多年前你离开的样子。黑夜深处生长着万千故事，淡出的我跟随着双手。添什么麻烦啊？我不就是解决麻烦的吗？我说你是倒霉蛋，没别的意思，就是一时气急口误。赶紧回来吧。消气了没？他跟谁了？我？我跟你哪个气儿？你别老欺负马德禄，物极必反啊！男人是婚后必反，我现在如果不替你拿着点他，他以后就蹬鼻子上脸，有苦你到时候说不出了你。拿他就是不让我俩结婚呀？那个是虚晃一招，不是我的真实意图。那是什么？现在婚礼谁说了算啊？马德禄啊，当然，他有时候跟他爸也商量。我要我说了算。你又没出钱，你说什么算呀？我出了你呀，你是我最大的本钱。妈，你就别瞎掺和了，好不？你个傻丫头，现在是考验马德禄最后的时刻了，他心里有没有你，就看他是不是把权交给我。这都什么逻辑呀？女性逻辑。你去告诉马德禄，我要拥有婚礼的最高指挥权，这样我才考虑收下这双鞋，既往不咎。那他要是不同意呢？他同不同意，取决于你坚不坚决。一个优秀的女性，要善于让她的男人同意她想做的所有的一切。毛毛同学，现在是考验马德禄最后的时刻了。可这事儿也太小了吧？
大人物用大考验，小人物用小考验，马德禄是小人物，这样的小考验他都通不过，大考验你就不要再想了。那你当年怎么没考验我爸？哎，这就是我人生最大的伤痛。我若当初在婚前多考验他几次，我何至于落在你爸手里啊！我。不过宝贝儿，你就是你妈我此生不幸中的大幸。妈，那我结婚的事儿是不是得告诉我爸一声？这事儿不着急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帮我夺权。知道了。不用提前打个电话吗？不用。他们家规矩不少，直接登门合适吗？不是登门，是登酒店。正因为他们太事儿，才不打。你瞧那管红花，矫情的哟。咱们呀去了，就把水果一放，说几句话就走。我可受不了他那副官腔，不对，是他那个副官腔。哟，怎么了，德禄？你遇到家暴了？嗯。啊？没看出来啊，毛毛还有这么不为人知的一面呢。毛毛他妈家暴我，他凭什么叫常有理啊？他叫常有理，他就常有理。我叫马德禄，我怎么没找着出路呢？常阿姨，他打哪儿了？没看出来有外伤啊？内伤？心伤？没动手，语言暴力，他要暂缓我跟毛毛的婚事，这种暴力就是最大的暴力。嗨，那这样不算家暴，你别打这假人了。不算家暴，算怄气。来，你打着怄气的来吧。怄气啊？这个呀，行，我就打这个。确定不收费吧？不要紧，你打吧。行，那你出去吧，我好好消消气儿。哎，哎，尚进。你这儿在天改一组的主题不够，加什么主题啊？创业呀、啊！啊，再添个创业的。我跟理财有的时候都需要发泄一下。哦，那你资助一个呗。我现在创业阶段，资助不了，花钱不能大手大脚的。再说了，董事会也通过不了。行，那你就攒着吧啊。气，气啊！欢迎光临。哎，哎，李财，这儿贵吧？死贵。哼，他一个副科长，他怎么住得起这儿啊？谁都可以住，只要有钱。哼，我就不信他那么有钱。你不信，人家不是也住在这儿吗？行了，走吧。你好，哎，你好，麻烦您帮我查一下管红花住哪个房间，管闲事的管，小红花的红花。嗯，对不起先生，没有一位这样的女生入住。那尚德志先生呢？和尚的尚，不得志的德志。对不起，也没有。啊？北京就这一家四季吧，别无分店。要不我给他们打个电话吧，我留他们电话呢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嗯，吃面青喝汤，不错，味道，口味不错啊。好，好玩。啊。嗯。喂，你好。阿姨，您跟叔叔在哪儿呢？哟，理财啊。啊，我们在四季酒店呢。你们在房间还在哪儿啊？哦，我们现在在大堂喝咖啡呢。
大堂？不是，阿姨，我们现在也在大堂，没看见你们啊。啊？不，你说什么？谁在大堂？我跟万师傅还有李掌柜一起来的，我们现在就在四季酒店大堂呢，我们过来拜访你们一下。完了，他们现在在四季酒店找咱们呢。就说不在。啊？不在。我刚才还说在呢。喂。哎呀，你。喂。信号不好，听不见信号。哦，哎呦，哎，丽才啊，这个信号好像不太好，我怎么老听不清楚啊？啊？哎呀，这个首都这个信号也会不好哈，听不见了。喂。听不见，怎么办？快调飞行模式，要不那小子又打过来了。不行，怎么回事啊？不是，这刚才说在大堂呢，然后就断了。在大堂？啊。哎，这不就是大堂吗？怎么没人啊？会不会没看清楚啊？怎么会呢？就那俩土货，我一眼就能瞧见。啊，这小声点，别让人听见了。听什么见呀？你看看，现在人都没有，还听见呢。老少，怎么办呀？你自己吹的牛，你自己办吧。得知同志，关键时刻我们要患难与共，风雨同舟。你这什么态度？丑陋着我也不能低价。那，你不是不同意我这个生活方式吗？内心深处我还是很同意的。嗯。哎，小伙子，哎，来，怎么了？你们这附近有没有比这个四季酒店更好的酒店？啊？没有。那，水平差不多的呢，就越近越好。嗯，凯宾斯基就在四季边上，不远100米，还有一个昆仑，也还行，就在过了西边燕莎桥就是。嗯，凯宾斯基，走，司机啊，快点结账！哎，结账，就让我这里，我这里，行，结账，来，啊，甭找了，没有零的。哎呀，快走吧，人家在等着，快走。这个，不会他们不住在这个酒店吧？给咱们显摆的吧？要不咱们走吧，好吧？别让人太尴尬。哎，回来！回来！什么尴尬呀？哼，到了咱北京，他还给自己拔份儿，切！我非要看看他怎么圆这个谎。继续打。那我再试试啊。嗯。管红花。管副科长。好了，等会儿吧。是这吧？啊，对，这就是这个凯宾司机啊。哎，老尚，啊，你上那买买两杯咖啡啊，要自己好点啊。你干嘛去？我开房去。还真开房啊？那个万山红，他不是个省油的灯。娘啊，这什么买卖嘛？这是什么？哎呀，哎，您好。请问现在还有什么房间？我们今天接待了来自全世界各地的马拉松运动员，房间都住满了。只有总统套房了。哦，给我来一套。哎，稍等啊。打不通啊。你看看。走了。我跟你说。哎，来了。喂，李才啊！哎呀，终于通了！你说说这个北京的这个信号也会断哈、啊？哎，你刚才说你在哪儿？在大堂？我们现在就在大堂里啊，怎么没有见到你们啊？在哪儿？不是，管阿姨，我们现在就在大堂，就在前台这块儿。哎，你们在哪个大堂啊？我这来来回回找了好几趟了，都没有见你们的影子。司机啊，我就在司机啊，是燕莎桥东边这个司机吗？对呀，就是燕莎桥东边那个司机，过了桥就是。什么？司机还是司机？啊？司机？哦，这个酒店的全名叫凯宾司机。哎呀，李才，你是不是把司机听成了司机呀？哎呦我去，这误会闹的，不美。阿姨，您跟叔叔稍等一下，我们马上就过来啊。哦，好，不要着急啊，我们在这儿坐着喝咖啡等你们，啊，一会儿见啊。搞定。
哎呀，吓死我了！哎，什么司机四季的呀？他们不在四季酒店，在凯宾斯基，就边上，走几步就到。啊？哎，他不是说就在四季酒店吗？我阿姨说我把司机听成了四季。你耳朵没毛病吧？没毛病啊。这里边有事儿，肯定有事儿。啊，别想那么多了，咱们走吧。哎，这个贵的咖啡还真是好喝。你别说这个，他们到底来不来？来呀，肯定得来呀。嗯，我看见了。哟，还真是。啊，这儿啊。呀，哎，万师傅，李掌柜。万师傅。哎呀，欢迎欢迎啊！你看啊，你们这是这个叫什么点心？是的，还得来呀。啊，啥意思啊？就是很忙的意思，很忙。不忙，我们不忙。哎，李掌柜，幸会啊！九位，快来，快来啊！哎呀，来，哎呀，可是的，这北京的信号怎么会断呢？你说，哎呀，哎，坐，来，我们这一直这不喝这个咖啡。哎，这儿的咖啡是真不错，一会儿可以尝一尝。我不喝咖啡。那换个别的。啊，服务生，哎，点单。来，请，看看点什么？你看着点吧。给我来杯矿泉水。我也要矿泉水。来杯拿铁，谢谢啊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，你说说我这个口音啊，竟然让你们跑错了地方啊！司机，我都没有分清楚。你这个人呐，看来呀，咱们国家要全面的推广普通话，还是很有必要的啊。对，你平时说话没有口音呐？啊，平时说话很标准的。标准吗？标准。哎呀，您可别笑话我，方言土语哪里有那么标准呢？这个，我刚才说那个啊，点心死了，点心死了，你们都没听懂吧？我呢，书面也掌握的还是不错的，这个口语呢，我一定要多多的练习，更加的提高啊。哎，那个李掌柜、万师傅，这个李茂他奶奶那个病情怎么样了？一早李茂跟我们通过电话，情况挺好的。啊，我们现在就过去替李茂，啊，那中途呢，就顺便过来看看你们。啊，那昨天晚上的事情啊，抱歉，中途罢席，实在是抱歉。哎呀，一家人别客气啊！哎，来了，哎，好点水。大妹子啊，哎，你怎么不找一个护工啊？我孙子给我找了一个最好的。我倒是要找，这不，人家不让，什么活全包了。哟，你这女儿可真孝顺。不是女儿，我儿媳妇儿。儿媳妇儿还这么孝顺呢？我这指甲是不是也该剪了？前两天不是刚给您剪完吗？再剪上剪上肉。毛毛，咱那护工也不用了吧？不是，好多事儿啊，咱们不懂，就得护工来，不能辞。人家也不用护工啊，人家不也什么都懂吗？